带走我的行囊，把它藏在行囊，带它四海飘荡，去向往的远方。我想无法触碰最后的回忆，触碰过去的你，四处逃避Go. 你应该知道我这么帅的只会出现在动漫，要想明白你是不是我标准的共犯。我知道要走的路少不了动乱，但你放心去的朝天前所会有的梦幻，录音室是我常去的。我喜欢颠倒，躁动的心才放鞭炮，我的丘比特在尖叫，荷尔蒙的爆发，因为你的到来。喜欢颠倒，迷恋着你喜欢颠倒，是你踩碎我的解药，全都没关系。安静的空气太敏感，空气太敏感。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丝改变。时间只不过是考验，种在心中信念丝毫未减。眼前这个少年，还是最初那张脸。面前再多艰险，不退却。做对的选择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别管那是一个玩笑还是谎话。路在脚下，其实并不复杂，只要记得你是你呀。小燕在上海看到黄景瑜，当天拍完戏的黄景瑜披着黑色羽绒服和工作人员聊天，大概是有点冷，黄景瑜双手放在胸前不停地搓着。聊了一会儿，黄景瑜穿好羽绒服走到摄像机前，他先是打了个哈欠，接着和工作人员说笑，看上去很是开心。收工后，黄景瑜和工作人员一起去吃饭，一改刚才棚内冻到搓手的样子，走起路来大摇大摆。不得不说，黄景瑜收工去吃饭开心到飞起啊。海边的风，屋檐的雨，兜兜转转，我还是一样喜欢你。这是我给山写的，给海写的，关于你的情歌。轰轰烈烈是我想你奋勇的选择，心中激动在夜空，在晚风中静静的相拥。就算路再坎坷，也相爱着。